嗨，伊甸园的好朋友，大家早安！利用这个假日的早上，整理一下这些盆子的果树植栽。那现在的这一棵果树植栽，这两棵都一样，这两棵都是利用自己随手种植的，或是周围庭院里面实生的柑橘类的幼苗。那我做嫁接，那嫁接的这个接穗都是四季柠檬。那种在这个美植袋里面的时候，当初哈把它随手也种下了一些那个姜黄啊，结果发现哇，姜黄已经是长得真的是强势啊，所以现在我要把这些哈，这是姜黄，好像过了采收的季节哈，好像哈，那我把这些姜黄要挖掉，因为我发现那个蛮强势的，那我希望这个是完整的，还是他自己四季柠檬的那一个美植袋，所以我要把姜黄取出，就是当初种的姜黄，不太容易挖，因为那个好像蛮大一球的。你姜黄这是茎块还是根？来去查。茎还是根，看它的分类，根茎叶的分类，就像地瓜含几是根啊，马铃薯，马铃薯是茎啊。那我看的那个就是马铃薯上面会长出那个固定的芽眼的，所以它分类上是属于茎啊。那地瓜含几啊？含几会不定，长出不定根，所以它哈就姜黄。这个就很明显，那太强势了，我觉得，抢了养分了。对啊，都要整理，让它单纯一点。现在在挖的时候才，现在在挖才发现，哇，已经长这么结块很大，很大。比我想象中要大，没关系，哇，这只你看，连挖的时候都挖，没有办法直接拔出来，所以那整个养分都被它。看到旁边还有这个，这是什么皱浆草啊？还有什么？炸浆草，只挖大的喽。是皱浆还是炸浆？茶，皱浆草的样子。这是紫花的了，有小时候都拿这个来当什么豆草，就它那个这里面会有一条很像这个怎么讲，我也不知道那怎么讲，拔掉之后可以豆草。那太大了，它影响到这颗柠檬的发育。等一下移开。再去拿工具，哇，很大球哎！姜黄除了做成姜黄粉之外，它的其他的功能就不太清楚了，不像姜那么的简单说啊，需要做料理或什么啊。这姜黄的用途可能要查一下，有些好像是煮汤的。煮鸡汤哦，可以煮鸡汤啊！它的煮出来的那个颜色哈，各项就跟那个咖喱的颜色很像。咖喱，咖啡嘛，咖喱。所以现在，所以以后这种东西不要乱丢，丢了，哇，这只也是要坏的，很难用。很大球哎，你这样硬挖会不会把伤到这个柠檬的根？那什么？这个是那个那个皱浆草的地下球茎啊，这个放下去之后，它又要长很多出来。越少了，
其实这个那个做法，如果不是因为这是在盆子里面的话，我会利用水柱，用水来采收。那里还有一个，我这次会将它稍微清干净一点啊，就是不要让它再长啊，再长。然后我等一下是因为我要补蚯蚓肥，所以也 OK， 利用这个时间把这里清一清。哦，里面蚯蚓还很多哎。啊，除了那混的，哦，那里还快，要拿干净，不然之后会再长出来。只有假日休闲的一个好活动啊，活动一下筋骨，跟这些植物相处，心旷神怡啊。他每看到它开花，最后结果，然后拿这些果实来利用的时候，就觉得哇，自己栽种的，除了保证安全之外呢，更有一种成就感。柠檬可以是蔬菜，也可以是水果。调味的，所以是好东西。柠檬是好东西。啊，雷梦，好，利用这个机会，就拿一些土起来，先拿一些土起来。等一下加蚯蚓肥，加一些蚯蚓肥。哦，那还好，我刚这样子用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什么的根没有在上面？那个柠檬的根几乎没有在上面，几乎了哈。像这个不是柠檬根啊，这个是那一个，这个姜黄的。姜黄的，哎，底下还有姜黄，不是，不是啊，嗯，哦，现在开始有柠檬根，啊，哦，那我有看到说柑橘类的表皮的根是主要吸收营养的，尽量不要去破坏到。好，哦，有了，根这些土地的层次，这个。盆栽的层次就是又是之前的加了土，所以到这里的时候反而土壤是硬的，所以其实没有照顾得很好了哈。我要说实话，没有照顾得很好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加蚯蚓肥，蚯蚓肥很温和啊，也很不错。蚯蚓肥，你看颜色很漂亮，蚯蚓肥。小杨学弟送的蚯蚓肥，听说一包没多少钱哦。但是要大量，要大量才有这个价格，所以有机会的话也可以采购一些了。但没地方放，院子就这么大，用一盆，栽一盆。哇，这一点点姜黄之前一颗而已就可以长这么多。晚上这个可以来洗一洗哦，买个鸡肉回来炖姜黄鸡汤也不错，炖出来颜色像咖喱哈。好，施肥完之后覆盖土壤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因为那个蚯蚓肥比较轻，哦，会，没像够丁，所以我会是这样的做法，对不对？不知道，自己觉得应该也没有什么不对了。就是让它可以吸收到就好了。一个菌诶，你在浇水的时候它都会冲散掉，所以我才啊，等一下我再用浇一点水，让上面这些土壤的成分比较多的板结之后，把它夹在中层，三明治的一个做法。OK， 趁假日呢，整理一下庭院的这些植栽，都是自己嫁接的，都自己嫁接植栽，把它当自己的小朋友这样照顾。还蛮不错的，好，心旷神怡啊。那今天就分享到这边了，我们下次见。